后来继续来到屏东市，当地万福宫最近整修完工，特别邀请到几啊十台摊商来举办着怀旧商店的活动。人潮滚滚滚，广东路这条路是人客人。人口，车强要无法度过。总共有70摊有食有啉的，嘛各种生活用品，或者屏东市广东路愈换愈闹热。有几百摊生理清肠滚300外片的鸡排，3点钟就拢总卖了去啊。人多，人潮多，然后6点左右到9点3个小时，300多分就卖光光了。原来是华山万福宫整修落成，举办怀旧的商店，设过了后，有真侪屏东市民想起了囡仔时代的记忆。昨年屏东市民暗时会约来遮这条广东路设商店，后来因为交通因素，大部分的摊商拢煞位啊，特地变成在地人的回应。就是大家都来这边逛，整个广东路都是车水马龙啊，人来人往啊，非常的热闹。那个经济脉络活动太久了，现在有看到那种热情出来。卖各种商品的商店，随着时代变迁，慢慢以食的为主，差不多甲即卖夜市啊，拢差不多。这条限定版的广东路商店虽然大头无算济，不过今日内面脑海中嘛受起早年的繁华，回想起屏东人永贵生活。